制作迷幻深邃洞穴特效，执行文件新建命令弹出新建对话框，设置具体参数值，设置完毕后单击确定按钮，将前景色设置为黑色，填充前景色。新建图层一，将前景色设置为白色，选择工具箱中画笔工具，在图像中绘制原点，绘制完毕后得到的图像效果如图所示。执行编辑自由变换命令，跳出自由变换选框，将其放置合适的位置进行变换，得到的效果如图。新建图层二，执行滤镜渲染云彩命令，按快捷键 Ctrl 加 F 重复执行3-4次，得到的效果如图所示，并将其图层混合模式设置为线性光，填充设置为48%，得到的效果如图。按快捷键 Ctrl Shift Alt 加 E， 盖印可见图层，得到图层三。执行滤镜像素化镜格化命令，弹出此对话框，设置具体参数值，设置完毕后单击确定按钮，如图所示。执行滤镜杂色中间值命令，弹出对话框，设置参数，设置完毕后单击确定按钮，得到的效果如图所示。复制图层三，得到图层三副本图层。并隐藏图层三副本图层，选择图层三，执行滤镜渲染光照效果命令，弹出对话框，并设置具体参数值，设置完毕后单击确定按钮，得到的效果如图所示。显示图层三副本图层，并将其选择，执行滤镜锐化 USM 锐化，弹出此对话框，并设置参数值，设置完毕后单击确定按钮，并将其图层混合模式设置为正片叠底，填充设置为75%，
得到的效果如图所示。单击图层面板上创建新的填充或调整图层按钮，选择渐变映射选项，并设置具体参数。设置渐变颜色。设置完毕后，单击确定按钮，得到的效果如图所示。新建图层四，并拖曳至渐变映射一的下方，选择工具箱中矩形选框工具，在图像中进行绘制。设置前景色，填充前景色，取消选择，并放置合适的位置。多重复几次这样的操作，得到的效果如图所示。单击图层面板上创建新的填充或调整图层按钮，选择色阶选项，并设置具体参数。选择工具箱中横排文字工具，在图像中输入文字，得到的效果如图所示。制作迷幻深邃洞穴特效就制作完了。